下月6号就到我们万红洋娃娃的4周年店庆了，突然有点感慨。站在老店这里，想想大家都陪伴我们走过4年了。我们4周年庆，大家想要什么活动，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。开始许愿了，大七呢都尽量的积极的满足大家，给大家安排。然后我的包给我一下，我这个包包我们新店商贸店开业的时候受到大家的好评。如果穿的可爱的，可以背这一面，这一面是我们的人物 IP 洋娃娃，小羊和小蛙他们坐在这个地方煮着双苹果子。如果穿的比较休闲的，可以背这一面。这一面的万红洋娃娃这个 logo 非常的小，根本都看不出来写的什么，非常百搭。这个包包需要的话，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。还有我包里面珍藏的冰箱贴，听说有的宝宝都收集了我们家3个，我一共就印了3款，当时是印了1000份，全部都发售完了。这冰箱贴如果有需要的话，我再给大家来一波。还有什么其他的活动，比如说赠送呀，或者是什么充值呀，各种各样的活动，或者是